这一个网的收获这样子就相当的好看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脑导标哥，现在是要过去拉第二个网了。第二个网也是小网，距离第一个网的位置也不算远啊，开过去就到了。但是现在感觉船是摇晃了很多。好了，现在网拉上来了。第一条渔获依然还是这个小剥皮鱼啊。最近的外海放网，每次的第一条渔获都是这个小剥皮鱼吧，好像最多的也就是这小剥皮鱼了。这一个网放的位置就偏礁石区的位置了，偏礁石区的位置，这些小剥皮鱼就会多一些了。5条小剥皮鱼加1条泥猛鱼，这6条渔获就是第一片渔网的收获了。不过目前这样的状况，收获应该是要比上一个渔网刚开始的时候要好的。上一个网是有一部分没有放在礁石区的位置，但是捕到的加级却是比较多的。最近的泥猛鱼又大条一些了，而且看起来肥度也是增加了一些。估计也是天气越来越凉快啊，泥猛鱼数量就越来越多了。今天很明显就是海风一吹，觉得有点凉意了。侧唇鱼一个啊，直接就鼓成一个球了。先给它放一下水吧。现在感觉船是越来越摇晃了，估计是风浪开始过来了，风也是加大了。这就有点难受了啊，这才第2个网而已啊，海里面还有1个网没有拉上来呢。现在加快速度拉网也是不行啊，毕竟还有那么多的网没拉上来，现在加快速度网会很乱，回去了也不好整理。再拉一会儿看看吧，如果实在风浪开始变大了，就要真的加快速度拉网了，毕竟还是安全第一的好啊。看来天气转凉了，泥猛鱼就变多了。你看，网鱼放在礁石区的位置，加级就少了很多。加级一般活动的区域是没有礁石区的，但是有礁石区的地方，这些小剥皮就多一些了。毕竟我们出来外海的主要目标鱼种还是以小剥皮为主的，而且随着天气转凉，小剥皮的数量也是一天一天的减少啊。数量是减少了，但是收购价却是降低了，搞得就好像有点这个不符合常理啊。现在的风浪是真的加大了不少啊！一阵风吹过来，直接就把浪花都盖到我的脸上过来了。很明显，最近的天气预报一到晚上就不准了。最近几次的出外海捕鱼都是这样子，不过还没有大到要加快速度拉网的程度啊。再看看吧，看后面的风浪有没有加大的迹象。哦，这里来了2条这个真鲷啊！这2条真鲷应该都是要1斤出头的规格啊。又是清蒸刚刚好的规格，而且这种规格的真鲷也是比较好卖，现在1斤应该是55到60块钱。这种规格的真鲷需求量还是挺大的。鱼排最近也是对我们的鱼价是降低了，所以今天我是准备把我所有的鱼货都带回去，然后自己去卖，就不在鱼排那里卖了。没理由数量变少，反而是价格降低的呀。而且去到鱼排又价格随便他说。我们自己又不好说什么，只能默默接受，所以这次我就决定不去鱼排卖鱼了。泥猛鱼，泥猛鱼，果然这一个的泥猛鱼数量比较多，鱼排估计看到我们数量变多了，又要给我们压价格了，所以想赚多几块钱，还是要自己拿去卖才好一些。毕竟鱼排这种桶货的价格也是高不到哪里去的。确实，泥猛鱼的数量开始增多了。估计离遇到泥猛鱼群的距离也是越来越近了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今天的潮水比较大，所以感觉船也是特别的摇晃。不仅跟风浪有关系啊，跟潮水大应该也是有关系的。你看这边又是来3条泥猛鱼啊！看来最近天气转凉了，泥猛鱼又是有鱼群过来了。而且现在泥猛也是肥了不少，拿来红烧、香煎或者清蒸都是不错的选择。泥猛鱼啊，也叫臭肚鱼，因为它是吃那些海底植物长大的，所以发酵得特别的快，所以它的肚子就会有一点味道啊。这也都是正常的现象，不是因为这条鱼坏了。这边也是连续来好几条加级鱼呢。
难道又是没有礁石区的位置了？还是因为今天的加急比较多啊，经常跑到礁石区过来啊？像这种比较大条的加急还是比较好卖的，一斤可以卖到30几块钱。毕竟现在的加急旺季也快过去了，但是从肥度来看，现在的加急还算是比较肥的吧。这边也是在连续的来鱼货啊，收获算是还可以。从效率上来看是要比上一个网要好一些的。又有加鳍，又有剥皮，又有泥猛鱼的，这样才算是外海该有的现象啊。网格河豚，网格河豚是不能吃的啊，它是有剧毒的，它的嘴巴在冒泡就是在释放毒素。有的地方也叫做香豚，礁石区的位置就是这种海花会比较多一些。哟，还来了一条胡椒鲷哦，这一种是斑点胡椒鲷啊。有的地方也叫做细鳞鱼，也有的地方叫做礁钱鱼，学名是斑点胡椒鲷，也是属于鲷科类的一种啊。下个月的这些鲷科类就会开始多起来了，而且越来越肥了。这些鲷科类，它们的旺季也是快到了。喜欢吃鲷科类刺身的，差不多有口福了。海鲤，海鲤。这一个网的海鲤鱼比较少啊，上一个网就会多一些，也是够肥啊这一条。毕竟现在还是海鲤鱼的旺季啊，所以鱼货也是比较大条。所以现在这个季节吃海鲤鱼真的是不错的选择，我就挺喜欢吃的。感觉风浪比较大，也是带着鱼货也是开始多起来的迹象了。因为风浪很容易就会把这些鱼货给刮到我的网这边过来。再来一条海鲤鱼啊！海鲤我们这边也是称它为红鱼，虽然也是长着2条胡须啊，跟淡水鲤鱼就不一样了，而且也没有什么小刺啊。拉网一条，又来一条。海鲤它肉质有一股特殊的香味，别的鱼货是没有的。搞几条小剥皮煮面条也是不错的选择啊。小剥皮拿来煮汤，一般也都是非常的清甜，满满的一大筐了。很明显，这一个网的收获比上一个网多了很多了，但是离我想象中的那种多还是有点距离的。毕竟也是没有值钱的鱼货过来。最近的海红帮都跑哪里去了呀？芝麻帮也没有，什么石帮类的都不知道跑哪里去了，都没有遇到过呀。就更不用说大山刀了，连石雕也是没有遇到啊。龙虾倒是遇到了一只啊，但是还是比较小只，而且也已经是好多天之前的事了。一趟外海捕鱼有没有值钱的鱼货还是非常的重要的，毕竟值钱的鱼货是要顶好几十斤普通鱼货。16枚，16枚，16枚也是属于比较好卖这种鱼啊，现在一斤也是40来块钱。可惜的是，就是数量不多呀，数量还没有增雕那么多呢。风浪是有点加大的迹象啊，现在是在加快速度拉网了。拉上来的网先把鱼货解出来，网就先放一边了。网不整理啊，鱼货就会比较容易解，而且也能节省不少的时间啊。活点鱼也来了一条啊。你看这浪花都开始打上来了，把我的脸都给打湿了好几次了，而且风也是呼呼的叫了。不过这一次的风浪还没有刚开海捕鱼的第2次出外海的那么大呢，收获好像也是要比那一次的收获好一些。也是连续来了好多条小剥皮鱼呢，感觉风也是越来越大，不行了，下一个网也是要加快点速度拉网才行啊，要不然感觉这样的风浪回家还是比较危险的，又不知道后面会不会加大，毕竟要2个多小时的路程了，而且风浪一大，开船的速度就要变慢一些，估计要开个3个多小时都有可能。安全第一吧，我们先加快速度拉网，看一下后面的风浪情况到哪里去吧。
而且还有一个网在海里面还没有拉上来，这才是比较麻烦的。所以说做渔民出海捕也是不容易啊，不容易出来赚几块钱，又遇到这个大风浪。这一个网应该也是接近尾声了吧，越拉越轻了，应该也就剩下这一片的渔网了。好的呀，刚收完这一个网，立马也就是拉完了，收获还可以啊。现在就准备过去拉最后一个网了。好的，这一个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吧，下一个网的视频下期再分享给大家看，也谢谢大家观看啊。我是南澳导标哥，喜欢我视频的也记得给我点点关注哦。